欢迎来到老贝拉厨房，我是 Amanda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家是怎么分解处理 Costco 这一大包肉的。这个部位呢叫 pork shoulder butt，这一大袋大概都有10几磅。现在我们把它切开，这里面呢是2大块，我们先拿出来。我们现在来把血水冲一下，然后我们控一下水，把多余的水给控干。如果着急呢，就拿个厨房纸，把表面多余的水分给吸干。为大家展示一下这块肉，这一大块，这是去骨的。这肉现在看来有点碎，然后肥的、瘦的都有。这块肉呢，最碎的部分呢，我会把它做成猪脚肉。那种瘦的部位呢，我会把它切成肉丝、肉片。最漂亮的那种带雪花的那个部位，我会做蜜汁叉烧肉。首先来把这些筋膜和腺体都切除掉。这个腺体和筋膜呢，是对健康不利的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就是筋膜腺体，相信很多超市卖的猪脚肉都是不会拿掉的。现在来把有点碎的这种肉先切掉，还有这种比较肥的，这个是要做猪脚肉的，所以肥的都搅到里面，口感会比较好一些。这表面这层肥的也可以先剔下来。把那些边角比较碎的肉全部切下去之后，我们就剩下这边上比较整的一块肉了。这一片大家看到比较瘦一些，我会用来切肉丝、肉片。这2块肉它其实是2块，你看它中间有这些筋膜给它连着的，我们要把它分离开。好了，这2块就分开了，这一片就可以做上好的肉丝、肉片了。这边这一块就是我说的做叉烧肉最好的部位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里肥的、瘦的煎炸着，这么大一块，我们把它切小一点。现在我竖着把这块肉呢切成4块，这样腌的时候方便入味。先对半儿，然后再对半儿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切好的这个梅头肉，这个肉烤出来的叉烧肉特别的多汁，特别的嫩。现在来切这块瘦的肉，今天切肉丝，回头做鱼香肉丝吃。切肉丝的时候呢，要注意这个肉的走向。你看这边就是横向的，这边是纵向的，所以呢，切肉丝、肉片的时候，这个部位的肉的时候，就要把这个筋丝给切断了，这样的肉丝呢，炒出来口感才嫩。这肉切到最后这里就不成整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拿去待会儿一起做猪肉碎绞肉了。肉片切好了，然后就开始切丝了。我把切好的大肉片对折一下，再切丝，这样比较容易一点。也可以把这个肉呢冻得半硬了，再切片切丝，这样可能效率会更高一点，也更容易切一些。肉丝切好了，现在来切猪脚肉。这猪脚肉呢，不用切得很碎，我就切成长条就可以了，像这么大的长条。需要绞的肉全部都切好了，现在来切块生姜，跟肉一起绞，把它切成片儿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我们现在可以开始绞肉了。把
把这个姜跟肉和到一起，这样一起搅，可以去除腥味。然后肥瘦兼搭着这样搅出来的肉就比较均匀一些。这个猪肉碎就搅好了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么满满的一盆。这个肉碎呢，我通常用来做饺子、包子，都非常的可口，非常的嫩。其实这个 KitchenAid 的这个 attachment，专门绞肉的这个东西非常的方便，搅一搅真的花不了10分钟，而且非常的健康。现在我在切第2块肉，我设了个时间，看看到底要花多少时间。好了，全部弄好了，我第2块肉处理花了15分钟，快吧？这么多肉碎，还有这是做叉烧肉的，这是切好的肉丝。现在来开始包装，把它们冻起来。用这个 Ziploc bag 分装，每袋大概1磅吧。我们家一家4口，每次拿1份出来就足够了。这点肉我就不包了，今天晚上做炸酱面吃。这些包好的呢，我要把这个多余的空气给排掉，这样可以让它冷冻更长的时间，不会被frozen burn。就先把这边按好了，然后这边呢留一点空隙，然后把里面的空气排出去。这个绞肉的 attachment 清理起来也特别的容易，把它取下来，把前面这里拧开，把里面多余的肉掏干净，这一块直接丢洗碗机就可以了。我买的呢不是 KitchenAid 原厂的，因为它原厂的不是不锈钢的。我买的这一款是不锈钢的，所以呢可以直接进洗碗机。不是不锈钢的那种，是铝制的那种，好像进洗碗机就会变颜色。所有的都可以分解，你看洗起来特别方便。这些小的我就把它放到最上面一层，这些肉大概冲一冲就可以了。这15磅肉就全部分解好了，也没有多少哈，一共装了10几袋，可以吃10几顿了。我觉得这个方法最好的呢，就是说事先准备好了，每天做的时候呢就拿出来解冻，非常有效率，直接下锅就好了。谢谢观看，我是 Amanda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订阅和转发、分享、点赞。咱们下次再见。